大家好，歡迎收看這個視頻。你見過巴吉道獵犬嗎？如沒有，我們將在這段視頻中向你展示它們的樣子。如你看過，請在下方留言，讓我們知道何時何地你見過它們。別忘了訂閱。我們開始吧。巴吉道獵犬是一種短腿的犬種，屬於獵犬家族。法國巴吉道獵犬以狩獵兔和野兔為目的，